疫情后适合卖地皮吗？其实这个和时间没有半毛钱的关系，而是和你的原因有关。首先问你自己，为何要卖地？你是想重复投资吗？还是缺钱？那如果重复投资，其实地皮的卖价没有最高价，只有更高价。如果你地皮已成熟，虽然疫情后不能卖到最高点，可是在利润不错的情况之下卖了让你套现，你再投资其他有更大增值空间的地皮，把你资金利益最大化，不是更好吗？那如果你是需要用到钱，虽然你卖了赚不多，可是能帮你改善生活，解决问题，这也是你当初买的原因之一，对吗？用你赚到的钱才是你的钱，否则只是纸上谈兵，同意吗？买地卖地找 Emmon Lenhander。